我毋是讲安看私底下叫来骂、叫来拍无啊。进攻老和尚安怎讲？李俊南老技术教法，他认为可以培养出来，会当培养出来讲经的法师啊，关起来，一边教袂下，讲袂听，张班袂出来讲。问恁的良心看觅啦，我这个事你还佫嫌？咱到后壁即个我类乐道，恁头前大道拢无法度做到，就是恁拢总无共，每一道智慧，决定就是智慧嘛。你的报心就是无智慧啦，你的持戒就是无智慧啦，你的忍辱就是无智慧，你的精进就是无智慧，你的上进就是无智慧，所以你无才调做。那你要安怎才有智慧？因为你的心无清净，你的妄念伤重，你的怀疑心伤重，你的讲过我慢心伤重。因为智慧是咱与生俱足的啊，不伫天底甲咱讲啊。智慧毋是去外口求的嘛，咱后壁遐嘛有讲，你若要做天公，毋是去拜天公，你就会做天公啦。你就是爱好好啊，守这实现，上信实现了，你才会当感召去做天地。这嘛早就事拢讲过了，早我就拢讲过了。即摆我是为着足啊，毋知影，所以我才来讲遮。你看遮老和尚。伊个提出老和尚伊实在代志，讲伊伫美国，伊去公园的时阵看到人野生的鸭啦、粉鸟啦，有一边一只粉鸟头互绑着，伊就紧去甲偷开，偷开了后，隔天粉鸟佫叫两三只，头互绑着，紧来找伊，哦，知影讲即个是好来，即个袂甲杀生去传来互伊后，就是安尼啊，同款道理啊。所以讲，只要咱断除即个食肉的念头，咱无伤害众生的即个念头，咱心上即个杀气完全消失，你会专注比为光明。连细汉动物看到你，伊嘛要接近，即种的功德不可思议。你的果报就是会当健康健终身。那我师父毋敢讲我健康啦吼，因为我心还无甲达到遐，但是我即个过世我有听。我讲过了，伫咧民国79年，应该我爱往先去，甚至李师姐因想我爱挂非常准，准到即个程度。啊，伊嘛讲我民国79年，迄年若无往先，82年就要往先。我毋是讲我足够的，人讲我死无去，我有怎样啊？准提佛庙观世菩萨，诸佛菩萨有言我，我才佫有法度学较真，而且甲咱讲实情个，无甲咱计这法的，是安尼啦。咱应该伫咧几年前，有一个因缘，我有去到佛庙遐，结果佛庙竟然佫甲我讲我迄年嘛会往生，伊叫我紧去三大界界定，你去做，去遐做人的遐界师。无你凊彩去界定，去找看啥物通做。你今年才有法度读，有无？我师傅敢有去？有怎样啊？那我安尼知影，因为我伫经典上一看，健康老师一直讲，健康老和尚嘛是啊，应该伊伫咧45年爱往生啊，人安怎无往生？所以我就紧照这方式来做，我要紧提醒我家己，紧互家己的心。恁安自在，阿弥陀佛来听。安迄年我要过，恁绝对毋通误解。师父只是讲经典讲到遮，我摕实证是咧讲互恁听，是为着安尼。希望咱，尤其啊，若知影讲咱家己有啥物定价的不能转，咱爱家己紧颠倒紧下。紧下功夫落去，哪所袂定业就是啥？就是意足深的事体，你家己毋知影，也是讲人师长已经甲你讲，伊还佫毋改，那这就是定业。啊，佫无当时要现毋知影，因缘会合，吼，
真济啊，有个人我讲咱囡仔预防，有当我讲抗真静怡啦，抗真像我讲，你知影食啥，伊讲毋免啦，我无安怎，讲预防胜过治疗，毋通要有安怎再来食，毋通到我搁无现前迄落病故啊，你即个定价搁无来现啊，安怎做拢无办法，不破三嘛无办法，有法度转，心理咱就爱进前啊，紧爱紧好通紧来。紧解决你的事体，那搁再来搁看，讲要10点半，结果已经去要11点，搁再来，咱就规矩到11点，咱开来停课。搁再来就讲，咱的思想甲众生啊，去大自利心，去啥物大自利心啊？出家有一条戒律，伊才就讲，清净的比丘袂使去打草啊，连草都袂使去动呢。你想看卖影？搁后壁嘛讲，连你的起心动念就是咧杀生啊呢。你一起烦恼心就是杀生啊呢。那像咱咧运动操啊，对。才有讲，这就是戒律。所以讲到这个，要讲到妙音。妙音根本毋捌字啊，伊嘛要听到这啊。但是确定讲，伊自细汉。讲，若因爸爸是因要甲草去行去草顶过，伊拢无。讲这伊可能伊过去先有做过比丘，有即个不亲近比丘不他生草，所以伊这是伫遐伫个，伊的八识殿中遐伫个。所以即马虽然你爸母来要甲看，叫伊行草坡伊无来。所以讲，你有守一条戒，你迄个戒就入你的八识殿中。即条戒就会用要保护。所以毋通认为讲，我毋惊，我毋敢去受我戒，我毋敢去受菩萨戒，毋敢去受八关斋戒。迄种戒你一大笔，甲我数白白，有够无？你连要去受这戒，你会提醒你家己。我袂使做安怎，我袂使做安怎。即个戒是拢咧保护啦。安尼咱即摆搁了解。但是呢，讲你都已经无办法啦。头前虽然是草坡啊，你都无路通行，嘛有当开门。我是有讲过哦，戒律毋是戆戆啊守，有开、掠、持、还，即4项你拢爱了解。该开言时阵你毋开言，这嘛犯戒咯。所以守戒毋通死定定啊。早期我嘛继续来咧问我，因为你听迄个啥物？上教法师嘛，我讲迄无影，伊甲出家界讲来吼，在家咧修，这伊就犯戒。在家人袂使修出家界，除了你搁受菩萨戒，菩萨戒搁较济条啊。照讲诶，6种28斤，6种28斤。所以即摆搁有一寡开言法，有无？我有鼓励会长，讲你若要修菩萨戒，你修龙山还是佛菩萨，伊是修13月高级。因为一寡遐6中28斤嘛，这一款修，安怎讲？即摆最容易玩6中内面6项重戒哦，迄个6项重戒，照讲是不通忏悔哦，就是讲诽谤师长，讲师长的毋对，请物才在做，你家心内有数，你讲师长的毋对，你想？即个菩萨戒学中就是咧讲这，搁再来，伊才有讲你若无路通行，你着爱行，这是开明，这无犯戒，你爱行过。你为着要离恼法，因咱即段就讲甲离恼法，就讲你若无杀生，你才会离开即个烦恼。安怎离开即个烦恼？就是讲你无杀生，你袂起烦恼，你才。你的自卑心，你才会起来。你才有法度受啥？受忍辱啦。若无你无可能，你讲你咧受忍辱片哦，你放啊戇戇机，你是袂惨。搁再来，即段就是讲，即段搁较长，嘛是11点。远离一切轻微的事体，有无？视频我有看。其实视频嘛进步足多啊。伊虽然互我思念甲安尼啦，
但是我看伊来到位有人，伊毋是迄种草莓族啦。那草莓族伊嘛是有进步啦，若无可能就无来啊。但是伊来佫更加足认真的啦，要找啥来做，找啥来做。有感觉甲因互师傅真歹势，有甲师傅辩解者，师傅是我过去啦，我即摆无啊，我有进步，我讲好啊，你若知影你有进步就好，希望你佫更加进步。师傅大种种呢伊，为怎样啊要互你消灭？你看遐济，有无？我毋知你有看无？迄个传统文化，古小林啊，人咧大好野人啊，大好野人人伊是更加讲过5万呢。敢有健康老花心，还是菜鱼翅老花心？像我安尼大种种甲恁的味道讲出来，人是家己徛出来讲的，佮大种种跪落来顶礼呢。啊，你敢若互师安尼一个名尔，你就不得了，了不得。好佳哉啦！红龙性看米林看薯品，虽然互我师安尼大种种名啦，都不退转。所以讲，为怎样安尼？你会起烦恼心，就是你的心中有亲近心。咱搁学习者，亲近心的搁无伫对，对吧？袂讲啊。尤其薯片，恁遮的早大家着亲近我讲过啊，尤其恁即几个啊，绝对袂使亲近心。迄个怨恨的心、受气的心，爱紧去除，有无？我有甲你讲过，有甲你点明过。曾静怡，你有听到？迄个受气的心绝对爱去掉啊！有啦，伊即摆讲甲十善业道经龙王当知吼，伫咧伊的手机啊，若要受气，紧即段紧摕出来看，紧念念的，安尼，就袂阁受气。会记的。亲近心、受气的心，佫无是伫咧地讲哦。伊则佫讲哦，毋管你心善、你行善啊，你遇到一个不如意的代志，修行人你爱知影，这是你过去生中无数劫来的业报啊。所以你着爱逆来顺受，逆境来你爱顺受，你着袂起烦恼，你着袂起受气的心出来。遮老话是佫甲咱讲。你平常你做甲足自信，你平常你做甲足好你去做义工，你去走去做义工，走去做义工。可是呢，你袂堪即一个逆境来，袂堪即互师长一个逆境互你赢，你就受不了了。你的亲近心就起啊！无影你亲近心无起啦，你亲近心无起，你就袂去辩解啦，袂去甲师长辩解啦。你若阁会甲师长辩解，就是表示你的心不平，不平的果报是啥？地动。所以即个地动你嘛爱负责任。若心不平的人，你害有即边的地动。那我师嘛爱负责任，因为我嘛有受气。迄天我就甲笑抽机，结果是啥？我甲你视频讲家己破病。我去讲，互医生看，医生甲我讲血压。原来160，加100。哎呀，我笑真知我气，我讲我师父忏悔，我